领先推出超级无糖古筝，绝对不加糖。大人没有在骗小孩，真的好好喝哦。我爱健康，我爱超级古筝。欢迎回到第49届电视金钟奖颁奖典礼现场。接下来将由主持人带领众艺人们进行一场电视主打歌打击秀。要像冲锋，手脑要并用，恋爱你要日夜精通，外加追赶跑交锋。上班要像鸟笼，下班别像鸟钟，别人成功你别眼红，努力就会被看中。是可爱女王种，细细一个水啊，淡薄啊爽。希望你平安又快乐，欢迎你收看比赛有玲珑。呀呀，有个欢乐假期。呀呀。快点来！
把一生庸庸碌碌。我是一个小人物，粗茶淡饭出风物，管你荣华和富贵，对我好比垃圾粪土，对我好比垃圾粪土。各位真的很不容易啊！这个打鼓呢，其实并不比我跟芳姐两个人跳国标还要轻松啊！你看得出来吧？我们终于把这个鼓给打完了。这媲美国家音乐厅的打击乐的表演呢，真的不容易。有我们刚才星光大道两位呢，衣服刚换，连水都还没喝就来上来打鼓了。对 ，Selina 跟J.A. 跟怡佩，两位星光主持人。还有其他的呢，都是今年或今年以前入围或在金钟奖得奖的朋友。是，像第一位曾经得过综合节目主持人奖的阿布。哦，阿布，在我40岁那一年，我以为这是我最好的礼物。那一年我们也入围了，我记得非常清楚。对，40岁那年，去年而已。对，型男大主厨第一次入围啊，结果他得奖，他得到您的礼物啦。他得到了。是，还有曾经入围金钟的林俊逸。哎，杨小黎，还有今年首度入围的杨子怡，and Junior， 最后是小甜甜，完成了。小甜甜这次练得非常辛苦，我们每一个人都练了起码超过10个小时哦。这个鼓标看起来以为我们在乱打，不，它可难了。对不对？我们练最难的部分就是我们很认真打，但看起来像乱打。那就是乱打秀，还说乱打秀。这是一个最高的境界，是不是？观众看得如痴如醉，你们说是不是？谢谢大家的掌声。没有一个人是打击的专业啊，表现真不错。接下来呢，要欢迎下一组的颁奖人了。一位呢是在电视电影呢都有很好成绩的亿万导演，是一位是戏剧圈的资深大咖，同时也入围今年金钟男配角。哦，他也不是今年的，他往年常常入围呢。啊，赶快来欢迎这个叶天伦、陈柏正，欢迎。在舞台上，每个人都想成为焦点，要成为焦点，就要有光。光分很多种，有曝光、走光、倾家荡产、输光光。至于兄弟小的在下鄙人，我有自己的光。自己的光，对，光要门楣，光中要主的光。没办法，随便演一演又入围了，给我个特写光，风光风光。哎，不好意思哈，但是我们现在是颁奖。啊，不是领奖，哦，只有得奖领奖才能有特写光。对，领奖等一下，好，灯光奖入围的有，灯光奖入围的有丁海德，客家剧场《在河左岸》，客家电视台；李少云、王之正，《刺猬男孩》。财团法人公共电视文化事业基金会。我只世人，不爱去互人关啊。啊，他唔叫记者去跳。邓继璇、凑振，群龙国际影视娱乐有限公司。好像叫做12婆姐镇。谢建发、雨后骄阳，台湾电视事业股份有限公司。我敢与神共有。苏良志、热海恋歌。三立电视股份有限公司。得奖的是，还是西哥来颁好了，因为我有点紧张啊，因为在河左岸这3个奖我入围了2个啊。客家剧场在河左岸，丁海德。在
在片中灯光层次分明，反差也很好，表现颇富绚丽的情调。生活的写实与时代感交错氛围，加强本部戏的特色，相当出众。西哥可以证明那个真的没有作弊啊。我是在河左岸的统筹蔡依云。今天丁海德先生他在工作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办法来这边亲自领这个奖。那先代替他感谢评审委员的肯定，以及客家电视台对在河左岸的全力的支持。那另外，其实我在这边也要特别感谢海德哥，因为在河左岸真的拍得很辛苦，5个多月的时间，我们经历了8个台风。那也因为大家同心协力，所以可以渐入佳境。那我想要再补充一件事情，就是我相信海德哥一定也会赞同的，就是严艺文，你是我们心中最棒的女主角。希望等一下就是你站在这里了，谢谢。有蕊词我忘了，对不起。太高兴了，刚刚那个就是他导的戏。西哥，如果刚才我们出场的时候没有音效也没有音乐，你觉得会怎么样？你想怎么样？我是导演呢，你是演员呢，谁比较大？叫我再走一次，我就知道导演的恶势力。让我们欢迎颁奖人陈柏正。有掌声啊，也算是一种音效了。可是啊，少了音效，还真的少了很多气氛跟气势。音效奖入围的有，音效奖入围的有沈盛德、李颖。公视人生剧展家事提案，应属维京群岛商新城娱乐股份有限公司台湾分公司。你刚刚讲什么？说你会带他去动物园。杜笃之、陈书瑶，公视 HD 纪录片金马系列战9，新泛亚国际多媒体有限公司。耳朵，周东坤、陈义起，生命旅程 Hello Brand， 东海传播股份有限公司。蒋涛、谢宗杰、冯宇欣，客家电视电影院到站，客家电视台。薛艺兴、吴新颖、于正宪，公视学生剧展自由人，阿荣企业有限公司。得奖的是公视学生剧展自由人，薛艺兴、吴新颖、于正宪，阿荣企业有限公司。现场音效及配乐相互结合，使剧情的话外音深具想象及张力，也忠实地推动戏剧发展。首先，我要把这个奖献给公视还有自由人的所有工作人员剧组，我们大家辛苦了，谢谢。得奖对我们来说只是个开始，感谢这10几年超过我的制作人、导演，你们都是我的贵人。谢谢杰瑞音乐的所有伙伴，还有我的家人、我的父母、我的老婆，感谢你们的栽培，谢谢。我是吴新颖，谢谢上帝的恩典、家人的支持、评审的鼓励，还有李导、丽芬姐、何真真老师、宋生平老师，也谢谢 Sen 带领这么棒的团队，让我这个荣幸。也谢谢曾经帮助过我的人，谢谢公视，谢谢。谢谢剧组，谢谢我的家人，还有谢谢帮助过我的朋友们，然后谢谢台艺大电影系，谢谢大家。
戏剧是综合艺术，是。既然是艺术，那么一定要有美感，美感很重要。谈到这个美感呢，很多人看到我年轻时候的照片，就会说：“哇塞，把刘德华跟金城武干掉了。”所以说啊，这个美呢，所以说哈，那个刚有 TikTok 哈，那个，其实是听不下去了。好吧，换你说。美术设计奖入围的有。美术设计奖入围的有范家启、慢吞吞小学、多多影像制作有限公司。不要动啦！你这样人家怎么画？哎，庞维明、叶成达、公视学生剧展、自由人、阿荣企业有限公司。准备好就可以过来了。蒲世荣、公视人生剧展、回家的女人。财团法人公共电视文化事业基金会。很好，幸福哦。刘基福、林志明，客家剧场在河左岸，客家电视台。苏耀堂、李建玉，雨后骄阳，台湾电视事业股份有限公司。这个其实是你出生的时我送你。得奖的是慢吞吞小学范家琪，多多影像制作有限公司。虽然是小品，但却是一部很精致难得的作品。美术的视觉、色彩感都属上乘，简单细腻，层次一气呵成。美术的基础底子很厚实，尤其是完全没有电脑特效的展现，更显得平实与温馨。还好有准备小抄。然后就是能够跟就是许多优秀的前辈一起入围，就是感到非常荣幸。然后真的谢谢评审给我的鼓励，然后谢谢剧组所有的工作人员还有演员。然后这支奖是我们大家一起就是共同得到的。那谢谢我们美术组的伙伴，然后觉得能够做自己喜欢做的事，真的非常的幸运。然后我会更加努力，希望未来还有机会可以再站在这边。谢谢大家。谢谢颁奖人，也恭喜得奖者。下段典礼中，郑元畅、郭采洁、陈乔恩将担任颁奖人。